顶礼本师释迦牟尼佛，顶礼文殊智慧勇士，顶礼传承大恩上师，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者缘，皆如来真实也。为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殊胜的菩提心。那么下面我们讲那个相关专论当中呢，就是讲这个报胜的这个佛陀的这个相好圆满啊，就是这个三十二种这个妙相呢已经讲完了，就是现在八十种岁号，八十种岁号当中，就是前面我们已经降了多少呢？就是已经降了这个什么降了三十种啊，就是三十种。那么今天呢，就是第四十类开始，第四类开始啊。新的准新的准备各年的养老新的那些的是吧这没得把当即各种改变嘛牛当香港啊当多啊当咱当也想起来啊当跟你到哪都把当今天是第四类呢，就是说其身即见识直接山展开，古时尽物也，遥远要极展无傲负我翩翩，即就是其身即右旋为中所乐见啊，就是讲这个中共有七种啊，就是前面是即其其即身见识呢。就是我们这里就是第三十一个，也就是说是这个身之见识的这个岁号，身之见识的岁号呢，就是佛陀因为他已经断除了这个轮回的这种根本的这个无明的这个因啊，那这样这个甘德呢，就是整个这个身体的智界啊就非常这个这种见识。就不会很脆弱啊，我们有些人可能就是足迹不落，就马上就要罪了，就是或者说就这里不行那里不行，就是一会儿稍微在外面就是酿一下就马上感冒了，就是然后流鼻涕啊，就是一会儿就头痛啊，一会儿就是像我的话那就是一会儿这个痛一会儿那个痛，就是所以说我们在这里因果方面呢，确实这里每一个都是像一像因果，我们身体是很不圆满很不完整的，不管是从心转上还是从质量上，就是很多方面呢都就是这个我们的身体呢都不行，而佛陀呢是不是这样的，就是所以我们就知道是第一个是他的这个身之见识啊，就是非常的这种这个坚固啊，就是或者说是不会这个脆弱啊柔软啊，就是这个意思。然后三十二个呢，就是就直接三展开，就是讲直接三展开，也就是说是直接这个数展。因为佛陀在因地的时候呢，就是宣说了这个十二缘起，就是缘起法门的差别。因为缘起法门的差别呢，就是他对这个缘起是各种各样的，就是可以非常这个灵活性的，就是有一种巧妙的这样的这个真理。那么那得佛果之后呢，就是整个这个身体的，不管是这个。从身体的主体和肢体之间的差别和一些这个也好，或者说是身体的比如说这个树和树枝之间的这种就整个这个树展呢、啊。就非常的这种柔软啊，就是整个身体的不会就是我们就特别僵硬啊，就不管是比如现在我们有一些练瑜伽的人或者是做体操的人呢就包括一些跳舞的人呢，就是有些这个身体呢就是特别就是自在，就是自己像什么动怎么样的话都可以的，而我们有些人的这个身体的话呢，就是就学这个体育的时候呢，老师怎么叫也是就是就玩也玩不过来，就是转也转不过去，就是然后往左转的话往右转，然后弯腰的话那就是就要弯不下来，就是有很多就是所以说这是我们没有这个以前就是没有修这个元气啊，就是如果以前就是修得很好元气的话，念瑜伽念大坐啊，就是包括像金刚加夫坐啊，就是金刚加夫很多人的就是攀久都攀不下来，就是怎么样也是膝盖痛啊脚痛啊，就是等等等就是这样的，就是这也是有差别的。
然后这是第二个这个啊，就是直接输战项，输战的这个税号。然后四，十五不明啊，就是十五不明呢，佛陀在引底的时候正确的已经宣说了这个战士的这种这个增上僧和决定僧的啊，战士的增上僧和究竟的决定僧的这个佛法的这个次义和意义啊，就是以这样的原因呢，就是他获得的什么呢？就是获得的这个无碍的这种势力，就是这个他的我们前面讲。的是整个严谨的这种，这个外观上面呢，就是黑白分明呢，就是非常的，就是清澈啊，就非常好看的。然后这个视力方面的话呢，不像我们有些人呢，就是这个，就要戴这个什么这个几百度的这种这个眼镜啊，什么这个金光眼呐，就是老花眼呐，还有很多就各种什么这个白内障啊、青光眼呐等等等，就是视力不好，就是然后就不像这样的，就。佛陀就是也不需要戴眼镜，就是然后，我们有些戴两层眼镜，有时。这个妙相啊，就是这个水好呢，就是很不好讲，但是慢慢的大家也看一下，就是翻译一下一些资料，就我们要学的时候呢，就是多方面考虑。我讲的呢不一定是非常正确，但是还是经过思考和翻阅一些资料，就是给大家讲的这次，这是那个，就是讲的是，这个他的这个势力呢，就是无碍明清，就是这个意思啊，就势力。然后这是第三个啊，就是第四个呢，就是药僧这个愿号啊，就是药愿，就是刚才这个前面的那个松子里面讲的药愿。那么意思就是说呢，就是因为这个佛陀他在这个因底的时候，就是为这个弟子啊，就是让他们就是树持这个非常清净的这个戒律，一尘不染，就是全这样的这个弟子，就是干照这个树清净戒。戒律的甘蔗呢，就是他的这个腰身呢，就是非常的这个愿好，就包括一些髋骨啊，就是这些都是并不这个明显的，就是可以说是这个腰身的话呢，就是不像那个现在就是几个别人一样的，就是有些时候呢，就是可能通过什么这个减肥啊，就是身体特别瘦啊，就是然后髋骨都开始这个露出来了。有些的话呢，他整个这个身体上面的一种这个非常这个庄严吧，就我们看佛像也是应该知道。就是他的整个身体的一些这个层次啊，非常分明的，就是应该是，是这样的，就是这叫做呢，就是这个药僧这个愿号啊，就是药僧愿号。那么第五个呢，就是药剂树战，就是因为佛陀在因地的时候呢，就是端出了这个轮回当中的一些这个因和果的这个这些果患呢，就是因方面的一些烦恼和果方面的一些这些痛苦的这个过患的原因呢，他干扰的是什么呢？就是他的这个腰肌就是速战。就是可以说上下就是刺，就像我们看到这个佛像的时候也是知道的，就是并不是整个像有些人的药的话，那就是好像是一个碎筒一样，根本分不清楚的，就是那样的。就是现在一般这个印度的世学里面呢，就是对这个包括一些美女也好，就是这个帅哥也好，很多的对这个药的这个一些妙术啊，就是世学上面，就是像那个何鸿其时候有一个叫做熊顿多杰简称，就是他所翻译的相关的这个当时印度学者的一些这个四个的话，那就是这里面就是讲了很多的人的这种身体的这种这个外面的这个生态啊，就是这方面描述了很多的，包括就是有专门有一个世学叫做是四镜，就是那个镜子的镜。那里面呢，就是就讲了很多的，就是对这个身体的这种描述啊。我们现在看到这个，不管是看到观音菩萨、文殊菩萨，就是对一般人的这个身相比较起来的时候呢，我们知道就是他们的这种这个层次是非常这个。分明的，就是从这个佛像当中也是可以看出来，就是特别美观，就这个时候可以看出来。那么这个呢，就是叫做是这个腰肌这个速战啊，就是然后第六个呢，就是第三十六个呢，就是腰无凸现啊，就是腰无凹陷，也就是说在因地的时候，他就摧毁了就是我们烦恼当中的这个傲慢傲气啊，然后呢，就是最后就是干到这个腰呢，就是不过长，就是没有这个凹陷吧，也。
就特别过分的一种戏吧，就是我们现在就是所谓的，就是基本上是就是没有药了，就是就那种，就这也是一种病态啊，一种特殊的，就是现在有些人他已经瘦的，就是就根本就是就好像支撑身体的话，那就是相当困难的，也不是这样的，就是非常非常的这种这个美观，就是这样的。然后这里呢，就是说腹部偏偏嘛，还是腹型偏偏，但这个倒是看一下就看字典里面怎么讲的，因为他在。 那个佛陀在这个玄梭就是当时这个无尽法啊，就是也就是说是灭尽就是一切烦恼的，就是这样的这个法门的原因的话呢，那么就是整个这个腹部的话呢，就是非常的这种庄严呐，就是也并不是就是现在就是人们的有些所谓的什么这个将军肚子啊、啤酒肚子啊，就是有很多说法，就还有一些人说是巨胀肚子等等，就是有各种说法的，就是那这些呢就是什么样呢？就是就我们所谓的这个老满肠肺。 就真正这个没有什么这个智慧的，就是全是在因为整天都是现在有些包括有些老板的话，那就是天天请客，天天吃，就是最后的话呢，就是肚子一天比一天就是大，就是这样之后呢，可能智慧不知道，就是也会不会就是随之而增长，就是也很难受。所以有时候呢，我们这个人的这个藏香和人的这种整个这个身体的话呢，就是跟自己智力啊，就跟自己的智慧呢，在某些方面就是也有一些这个成正比和。 翻蔽的这个现象，就是要观察。那么下面就是第38个呢，就是气盛元好，就是这个秘术好，也就是说呢，就是他佛陀在这个就是他是这个通达了，就是深深的这个正法。 其实，我们这里虽好当中的这些功德呢，就是大多数是因地的功德，也有个别呢，就是它是在过地的时候的一切这个功德的特征啊。就是那么这里呢，就是说是它已经通达了这个深深的正法的缘故的话呢，那么干的这个就是肚脐这里呢，就是很盛的，就是它也是一种标志，就是本来这个肚脐从现在的就有些文化来讲呢，是半圆形的，半圆形的，就是有各种各样的，但是它呢，就是是这个圆形。 的就是非常这个美观的，就是这样的。然后第39个像呢，就是叫做是这个气力有限啊，就是因为当时这个佛陀呢，就是相应的就是摄受有愿的这个弟子给他们呢传输这个深深的这个佛法，以这个原因呢，就是感召的是什么呢？就是他的这种这个肚脐的这种纹理啊，就是非常的这种这个就怎么说啊，就是美观，就是而且是它是一种有限的，就是它是一种。 元气性的，我们身体当中的有些庄严也好，就是其实我们看到有些人的时候呢，就是哇，就是这里这个人呢，就是好像也跳不出什么毛病一样，就是是整个这个身体的就是里里外外都是非常的这个好看呐、啊，就是这也是跟前面的这种这个因和我们的这个三因有关系的啊。有些的话呢，我们这个凡夫人当中比较起来的时候呢，哇，就是这个人大家都一看的时候啊，就是这个人呢就是。 特别难看呐、啊、处啊，就是很给别人，就是有些人给别人带来一种可怜的感觉，哇，这个人一看到好可怜呐、啊，就是有这么感觉。有一些人的话呢，就是一看到都是非常恐怖的，就是大家都很害怕，就是不愿意就跟他一起吃饭，就是就很害怕，就是这也是跟他的这个前世的一些因缘有关系的。有些人呢，好像就是谁都看到都说这个人是很可爱的，就是大家都是特别就是愿意。 跟他聊天，愿意跟他就是就合作啊，这也是跟我们的这个因缘啊三恶的因缘有关系的。 然后第40个呢，就是观不言足啊，这个时候，也就是说，当时这个佛陀呢，就是也是跟这个他的一切的这些眷属的这个威仪啊，就是让他们就是庄严呢、啊、如法，就这样的原因的话呢，那么就是即身当中就是见到就是他的这个身相的时候呢，就谁见到的是就没有一个不欢喜的，除非是像那个什么提婆达多啊、三星比丘的话呢，即。 个别的也有，就是莫忘波逊的有些幻神的话，当时看到佛陀的时候也是就是有一些这个居住不就种这个臭像的，也有这样的，这是特殊的一种业力现象。可能是人和一个特别好的上师的话呢，就是他下面的人呢，就是也有这个看不惯的，特别好的一个慈善家的话呢，就是有下面呢，就是也有人骂他，就是也这是一种他的特殊的一种业力现象。就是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就在这里不包括就是另当别论。那么其他人的话呢？
你看这个佛陀的话呢，就是不管是什么样的这个人呢，就是都见了以后的话呢，就是就见而生气，就是而且呢就无有言作的，就是始终都是没有啊。就刚开始的时候，我就觉得说啊，这是特别好。就是过一会儿呢，就是吃甘蔗一样的，就慢慢就没有了，就不像这样的。其实这个我也是经常这样想，就是我看到这个释迦牟尼佛的庄严的这个身像的时候，无论是这个人和事后的话呢，就是都生欢喜。也许可能跟自己的山根和这个山缘有关系吧。我很小很小的时候呢，我隔壁的这个喇嘛有这个释迦牟尼佛的这个佛像，就是那个时候的时候，就是宗教根本没有开放，但是他偶尔在这个初八十五啊，就这个时候是会展开给我们看，就是然后看的时候呢，我们一直在他门口等着，就是能不能看一眼，就是一直等着。然后那个喇嘛呢，有时候是他有要求，就是你去放牛，就是你去给我就是挖一些野菜，就是那这样的话我给你看，就是然后我们就拼命的就是到哪里去，就是按照他的要求去做，就是然后呢就是他就给看看，就是短短的时间，好，就这看完了就再不能看了。下很有那种渴望心。所以现在也是每次都是，无论是在商店呢，还是在哪里，就是看到摊开也好，就是一些这个佛像的时候呢，就是非常这个甚欢喜。我们很多就是人呢，就是看到这个佛像，特别是庄严的这种圣像，是在任何时候都是这个没有烟柱的啊，就是没有这个甚这个烟柱的，就是不像那个现在的这个世间人一样，就是刚开始呢，互相的是包括有些这个人与人之间的话，那印象非常好。过一段时间的话呢，就印象。特别不好，就是差来也不想见，就是不是这样的，就是所以说我们知道这个佛呢，就是有无言作的这种这个相，就是描这个睡号。这是什么呢？就是他以前在因地的时候呢，令自己的这个眷属啊，就是让他们的这个唯一庄严呢啊，因此我们有些法师啊，就是相关的一些，包括一些我们这个学会的一些主张啊，就希望啊，平时就是跟下面人的这个唯一和要这个有些生态和这种这个文法方式呢，就是要求入法，就是这是对你个人来讲也是非常有必要的。啊，就是有必要的。即生当中，我们让别人的这个威仪要入法的话，那就是这个来自生生世世，我们自己也是显得非常这个庄严了。我听一个法师呢，就是经常讲，你们要想好看的话，那一定要好好的修行啊，要修啊，要这一生生为是嘻嘻的，噜噜的，噜噜，这样的我都哪哪哪哪。所以你们要像庄严身相的话，那么一定要要对自己的眷属啊，就是对自己的眷属要委以庄严这样的，这是那个就是这样这个观不言足啊，就是包括观不在言足。然后这下面是第五类啊，就是第五类的话呢，那么藏文当中呢，就是根须的藏等各兰呢没把那个没把当强的香味的丹江当西格里当有的扎让当亚的哈江马让当青的伦巴达马的当江宁巴当扎巴当江宁巴当扎巴当。那么我们这里呢是怎么讲的，就是行经僧无有脊柱黑眼点书软如木棉书文明神长棉门不太长唇红如平薄身色如软微薄，就是他前面的这个神经呢就是神心经是这个一个。然后圣无有记住黑眼点，就是这是第二个熟然如母面，就是第三个然后熟文命肾细，就是他这里熟文呢就是命，熟文就是肾，熟文唱就是就细唱啊，就是修唱，就这是三个，就是命和身唱，就是这三个。然后绵命不太长呢，就是是一个。还有这个吹唇红如平坡，就是这是第八个。舌如软，就舌面如软。然后这个舌体呢，就是微薄，就是它是总共有四个啊。那么下面我们一一的就是做个解释，就是它第一个是微以
接近啊。唯一接近呢，因为佛陀这个他的这种心理啊，就非常这个纯净，就是以前在印地的时候，不管是对别人对自己，他这个心态呢，就是没有这种烦恼的这个染污，就是就多生累劫当中是非常这个清净。因为这个甘德的话呢，就是他的整个这个行为啊、威仪啊，就极其这个清净，就是无有这个垢染的。无论是这个心啊、住啊、坐啊、卧啊，就是像马上比丘一样的，就是就别人就是看起来以后呢，就是也会生这种信心。其实这是无始以来的，跟我们的习气有关系的。有些人就是他像这个威仪清净，就是稍微撞一下，就是一会儿就又恢复就是原来的这种状态。就有些人经常叫乍现威仪，就是什么乍现威仪啊？就在别人面前呢，就好好的就是撞一下，然后好像别人已经走了的时候呢，就。就开始有很多行为啊，开始唱起歌啊，就是有很多事情呢、啊，这是那个第一个啊，就是生这个唯一清净，就是佛陀的这种唯一是始终都是这个清净的啊，就是这是第一个，就是也可以说是41个，42个呢，就是生无啊，就是生无之点，就是生无之点，意思就是说以前呢，就是在这个非是。不说法，就是就没有这个因缘成熟之前呢，就是他不说法，就并不是就在这个时间没有到的时候到处都去，不需要就没有人听的时候，也不像听课的人面前也我非要给你就讲一下，你过来，我今天给你传法，就是他佛陀一般就是在这个任何时候都是观这个因缘的，就是因时的时候他会说法的，非时的时候不说法，因为这个甘德呢，就是他的这个身体呢，就是没有任何的这种什么这个现在。所谓的什么就是一些这个黑色的这个质点啊，红色的什么斑啊，就是什么就斑点啊，就是身上有各种各样的一些痣啊等等，就这些都是没有的。就是我们现在就是很多人就是自己也是不愿意有这个突然就脸上啊或者别的地方长出这些，但是呢就是经常就是出现的。而佛祖呢就这种身体啊就非常这个戒备无暇，就是非常这个庄严，就是。这是就是第42个，然后43个呢，就是说这个树软如面呢，因为他宣说了这个我们这个三昧的这种这个法门呢，就是这样的原因呢，那么干的就是整个这个树啊，就是树的话呢，就是非常这个细柔，就是犹如这个面花一样，就是谁借助的话呢，就是自然而然得到了就是无上的这种大路啊，就是跟他这个接触的这种这个安乐和这个加持呢，就是无量无边的，就是这样的。然后第44个呢，就是书文命者，这个因为呢，就是他这个圆满了，就是这个三门四法的这个行为啊。就是就别人骂你，别人打你，别人这个说你的话，那你都不会，就是你这个按照这个三门四法的原则去，就是行持这个清净的行为的话呢，那么他的这个收闻呢，就是这里说的是明者，就是其实明者的话呢，就是应该是指的是明显吧，就是他的这个收闻呢，不像我们就是这个书文一样的，就是乱的，或者是看不清楚的，就是就再怎么样寻找也找不到啊，就是不是这样的，就非常的这个他。上面的不管法论也好，八迹象也好，就非常的这种明清，就是非常清楚啊，就是应该是这个书文很清楚的，就是这个命应该是可能这样的，按照藏文来解释的时候，然后。第45个是书文圣明呢，因为他就是经常安住在这个佛上这个深深的这个妙法的境界当中的原因呢，那么干的这个书上的这个书文呢，就非常的这个甚深啊，就是他这里圣明呢，就是很甚的，就不是很浅的，就是一下子就没有任何这个书文啊，就没有这样的，就是他是擦也擦不掉的，就非常这个甚深的，就是他是从甚方面来讲的。那么46个呢，就是第46个相呢，因为他长时间呢，就是对这个众生啊宣说了，就是有这个非常这个利益的这些深深的这个法门呢、啊。因为刚才前面是因为他宣说了深深的法门的缘故呢，身上的这种这个收闻呢，就是这个深刻。而这个他长期的给众生呢，就是宣说这个佛法的缘故呢，那他的这个收闻呢，就是细长，就是并不是就是稍微有一点就马上断了，就是他是不断的，就是可能就是他所谓的长呢，就是他就是就一直是没有这个宗
就是没有随意的，就是断断续续啊，不是这样的，就是是应该是，就是修长是可能这样来理解啊，就是这个身命长，就是这个。然后第47个呢，就是绵薄这个长大。 也就是说呢，他宣说了这个我们这个菩萨戒也好，或者是别解脱也好，就是这些学处呢，以次第而这个宣说，以次第而宣说的话呢，佛陀的这种面容呢，就是其实这个不长不短呢，就是非常这个适度，就是并不是常年，就是就念特别特别长啊，也不是这个念特别这个渊远又特别小啊，就是自己照镜子的时候也是不满意，就是不是这样的，就是所以这个佛陀的这种这个庄严圣像啊，就是。 确实，大家都是也特别，很多人的应该是很向往的，就是以前那个有些人也讲嘛，就是看到这个庄严的佛像的时候，哎，我下一次不管怎么样，一定要变成像释迦牟尼佛那样的这个神像啊，就有些也实践当中从来没有信仰的人，也是看到佛像之后呢，就是也听说有人这样发愿。<咳> 然下面就是第48个呢，就是追春呢，就是入苹果啊，就是因为它真如了这个犹如就是一切万法都是像犹如印象一样，相如自性，如梦如幻的，就是这样的话呢，就是那么就是它的这个追春呢，就是也是混入这个苹果室啊，就是这个现在很多人也是使这个就染一些口红啊，就是这也是使就是学这个佛陀的这个谥号，就是。 这也是非常合理的啊，就是应该是，而且，因为诸佛陀呢，就是他也是真如这个，如影像般的，就是影像的话呢，就是像这个云一样的，虽然就现显，但是相而无自性的，所以现在很多人不断是哄，就哄上面就是还有很多的这个各种这个颜色啊，就是把别人的这个念的是可以就是倒映在他的嘴唇上的，就是这样的这种，这种这个庄严和这种装饰的话呢，就是也有这个深深的一些。 因果和缘起的这个一些，像那个海南那边的话，那就是有很多市集啊，有一个叫做是槟榔还是什么，就是这一直在嘴里叫，就是好像看起来的是就是吃那个生乳一样的，就是然后，但听说是那个是非常过硬的，是吧？海南你们知道吗？就一直叫那种，啊，是叫槟榔吧？是吧？嗯，好吃吗？ 我有一次坐车的时候，我让那个司机给我吃一点，他说不能给你，给你的话会过硬的。<笑>他说是就这个吃多了以后就是容易得那个口腔炎，就是这样说的。但我说你的这个一直吃就是，我刚开始的就有点害怕，这个是嘴里面就是全是是好像鲜血一样的，就有点。那后来好像不是，就是那种。 他追春红，他那个的时候，可能是，也是一种怎么说啊？不是这个红苹果色的，就是那张啊，就是。但是佛陀的，这种追春呢，也有这样的这种庄严呢、啊，还有那个第49个呢，就是叫做是这个色面没软啊，因为，在因地的时候呢，就是说温和的语言来调化众生。其实如果能调化的话呢，最好是说温和的语言。 我们很多人，这个观地人员也好，有些人呢就经常有一些就是特别就是粗暴啊，就是说话也是特别难听呢、啊。因为以前就是包括我们这个出家人当中啊，就是有时候呢也经常就是听到一些别人的这个翻译呢，就是说是啊，就是他说话就是那么难听，那为什么是？有些人给我讲那个法师呢，就是为什么说话都是那么难听？我说是这个是以前他没有得阿罗汉之前的时候的一些习气，习气先前的，就是是。 就是有些时候是啊，他麻人的时候的他有那么多的语言，就是会说啊，就是出家人当中也有，确实这样的。但是我们如果各方面的这个因缘成熟的话，最好是温和的这个语言呢、啊，温和的语言来这个调化是最好的。就是如果这样的话，那就是将来也是自己这个成佛的时候呢，就是色面如乱呢、啊，就是很多的这种相好，那就是会这个居住的。当然有特别需要的时候，你天天都是特别软绵绵的话，可能末法时代的时候呢，确实。 也是有些人是不听话的，但是，最好呢就是，除了特殊的时间以外呢，就是经常是现在西方也是特别强调，包括一些老师呢，讲课和代课的话呢，他们不建议就是大人啊，就是大人的话，无论怎么样，像美国的话呢，全是犯法的，就是老师大人也是可以这个报警，就是父母大人也可以报警，就是所以经常孩子们呢就是报警，就是让父母很多都是关15天呢。
就是这种现象是特别多的，就包括我们藏地的话，那就是经常孩子就不听话的时候，父母经常打。就是那天我们去的时候呢，就是他们孩子经常在学校里面呢，就是受这个美国的这种正式的教育，就是然后呢，父母就是不高兴，就是打他们的时候，他们马上到哪里去，就是报警，就是然后把父母就是闭关这个15天。所以我们这个在某个这个一些国家的话呢，就是不管是什么样方法，就是只要打人的话呢，就是会犯法的。骂人呢也是相应的，就是不合理的，就是一种温和的这个语言来。某方人不其在军规教练当中也是这样的，就其实如果自己的相续郎跳弱的话呢，温和的语言当中呢也有非常尖锐的这种这个说别人的一些这个非常就是核心，就是怎么说啊，就是有一种就可以就击中别人要害的，也可以语言温和的语言和这种语言当中也会可以这个说出来，就是这样也是最好的，就是温和的语言来调化众生的原因呢。佛陀就是也具足这种这个色面，就是柔软啊、广大，就是还有这个当当，就是这样的相。然后呢，就是第50个是什么呢？就是色体广播啊，就是色体广播。原因呢，就是因为佛陀在这个印地的时候呢，就是宣说就是印尼的这种教义，就是非常合理的、如理如法的，就是就可以适合这个校正离正的，就这样的这个道理或以这个甘德呢，就是色体就是广播啊。就是那么色呢，就是就是不管这个说话，就是什么都非常的这个就是楞严三遍，就或者说是我们这个有些人呢，就是因为色就是不光波的原因的话呢，好像是嘴里就是装着什么东西一样，就是说什么话就非常非常那个困难，就是但是有些呢，因为这个色啊色头啊，就是特别有喜有见有报的原因的话呢，就是说话。都是别人听起来也是特别就是舒服，他自己也就很傲慢的，就是啊，我是有客才的，有些人是这样的，我很想学一些人，下面是第六类啊，就是第六类的话呢，就是讲的是什么？Mar dam zhige zhanye dang sung nin jam dam chewar dam rno dang hkar dam nyamba dang xin jim cha dang xiam to dang chukda dagba dagdang nu chukda dagba dagdang nu 就是这是第六类啊，就是第六类呢，慈弘啊，就是慈弘这个是一个相，然后发雷音，就是这是第二个相，发出这个雷，什么这个雷音一样的这种声音，愚昧妙，就是第三个相，压怨就是第四个了，然后风离啊，就是这是第五个吧，白是第六个，平起是第七个，细。间隙第八个，逼高龙就是九个，清净最低就是这是第四个啊，就是那么这个就颂词当中呢，就是韩文的颂词当中这样讲的。那么下面我们就是第51个呢，就是叫这个色啊宣弘，因为就是佛陀呢就是宣说了这个非常甚深的，就是一般凡夫人难以揣度难以通达的，就是这些方面，以这个原因呢，就是他这个寄生当中就是干的这个色兔的这个颜色呢就是赤红，就是宣弘啊，就是并不是我们这个其他的一些这个带有这个一些疾病的这个人的这个舌头啊，就中医经常说，我看看你的舌头啊，就是寒气很重的，哇，湿气很重的啊，火很重的，什么火很旺的，哇，是太白了，太红了，太黑了等等，就是他其实我原来就不知道是为什么中医就一下子就稍微看一下就可以，原来我知道最后呢我知道还是他们一定要看舌头，就一看就不需要，就是很细致的。我刚开始就是有点不放心，他这么尖的看得出来病吗？就但后来好像是只是看这个这个舌苔上就是有什么，就是这个就可以了。所以我们这些一般的这个人呢，都有可能不痛的一些这个状态啊。但这个佛陀的这种这个深色的话呢，就是这样的这种鲜红呢，就非常好看的。这是这样的。然后第二五十二
个呢就是深入内因啊，就深入内因。因为佛陀呢就是他在这个因地的时候呢就是不具足，就是很多方面的一些对这个法义的这个怀疑啊等等。然后在各地的时候呢，就是无论是讲什么法，就是具有这个不畏惧的这种这个心态啊，就我们的话就经常是一种单战心境当中，就是一种这个顾虑和这个恐惧的状态当中。但佛陀呢，因为他获得了这个无我的这种各地的时候有一种无我的这个状态，在这个时候呢，就没有什么像我们一样的就是担忧。就很多人都是就担忧和这个恐惧当中，但没有这样的这个原因而甘得呢什么他发出的这种声音呢非常的这个底气相当足的，就是洪亮啊，就是应该说是就是这种这个声音呢让谁的就是听了以后呢就是感到就是非常的这种欢喜啊，就是这种像内心一样的就是非常洪亮的这种声音，就是这是第五十二个。然后这个隐隐合唱啊，隐隐合唱呢，就是因为佛陀隐蔽的时候呢，就是出现就是非常这个悦耳啊，就给谁的，就是说一些就是比较悦耳的话，不像我们有些人就是一开口就要说刺激的话，一说话就得罪人，最后自己也是发现就是自己就是太差了，就然后又不说话，就是两三天就是闭嘴两三天，又忍不住了，又开始说，又得罪人，就经常这样，但不像这个这样的佛陀呢，就是因为隐蔽的时候就出悦耳的，他一般不一定说，要说的话呢有意义的，有好有这个悦耳的，有这个就是对将来众生有利益的等等，就其实语言呢，文殊仁波切在《金刚藏论》的语言品里面就是讲的，原来法王讲的时候要求我们背诵啊，就是非常重视。我也讲的时候，当时我讲的时候可能九零年还是91年，就是跟大家也是讲过，当时自己也觉得收获很大，就其实这个语言学很重要的，我们就是这样的原因呢，就是他发出来的这种声音呢，就是听到的就是非常的这种这个语言呢就是很优美，就是特别这个听到以后也是很舒服的。其实这个跟我们的这个不像那个就是怎么说啊，就说话的话呢，我们现在有些时候呢，他有些以前当过什么播音员呢，有些主持人呢，他们有些语言呢就是也是就是很让人就是舒服啊，就是他这个天生的这个嗓子呢就说了以后呢就非常这个让人就是很舒服的。虽然有两个人说话就内容是一样的，词一样的，但是我们听起来呢，一个是可能就觉得是特别舒服啊，再听一下。然后有一种语言的话呢，哇，就不听的话，不然的话心脏病就犯了，就不要听了，不要说了，就求再不要说了，就很多人都就下面就开始害怕，就所以我们的这个人的语言呢也有很多的差别。但佛陀的这个语言呢就是这样听起来就是特别舒服。那么下面就是这样的这个九持圆证啊，就是九持圆证的话呢，那么就是第54个啊，就是54个，那么这个是因为他已经端出了这个轮回当中的这个戒缚啊，就是什么这个贪啊、痴啊、疚啊，就是有九种戒缚，我们讲居士当中就是讲过，居士论当中讲过，端出了这些九种这个轮回当中的这些救苦烦恼的原因呢，干到的这个戒持什么那个九持啊，就是这个就是牙齿就两边的这个就是那个什么去纠持，那么就非常的这个圆整啊，就是它是就不是不整齐的，就是也是很圆满的，就是不是缺的，也有些人缺了，有些人多了，就是然后有些人呢，我们现在世间人当中就是不需要出来的地方呢，就是开始要出来，就是非常渐渐的，就是对嘴唇的是经常打架的，就是出来了，然后需要的地方呢也没有。就是就空空的，就是就黑洞一样的，就很多情况，就是就佛陀不是这样的啊，就是这是然后第55个呢，就是叫做是这个九持见力啊，就是九持见力呢，就是因为它让这个难以跳化的这些众生呢，就是通过三巧方便方法来可以跳化，就这个原因呢，二干的这个就这个牙齿和这个九持呢也有点差别，就是后面的这个牙齿叫九持吧，
所以这个臼齿呢，就是比较这个坚硬呢，就是锋利啊，就是吃什么东西的时候。啃了半天，要半天也是是，就是嚼不过来，就没办法觉得不是这样的，就是坚硬的啊。就我们有些人稍微就是咬一个东西的话呢，就是该咬的东西没有咬到，就是牙齿已经落到嘴里面了，就不会这样的。就是佛陀的牙齿很坚实的，是吧？有没有？没有啊。本来想好好的，就是要一颗苹果，就是结果呢，苹果没有要的，就是牙齿已经落到嘴里面了。然后就这第五十六个呢，就是叫做是戒齿纯白，戒齿纯白，就是因为佛陀这个宣说这个善法的这个干照，就是说是这个他的这个牙齿呢，就是不是黄的，不是黑的，不是其他这个颜色的，就是是非常的这个纯白，就是洁白。第五十七个呢，就是平齐平整啊，就是这个因为他就是对所有的众生都是这个一视同仁、平等对待，安住于这个平等的这种境界当中的原因呢，那么就是他的这个牙齿也是非常的这个平整啊，就方正。然后臼齿间隙呢，就因为他宣说的时候呢，就是没有这个违背了这种规律啊，就是次第的宣说这个道的这个一些这个你就道理啊，就是修道的这种次第，所以呢，就是干的这个臼齿呢，就是间隙啊，就是不是这个对，就是这是间隙。然后这个鼻梁。高啊，鼻梁隆顺呢，实际上具足这个殊胜的智慧的原因呢，就是他的这个鼻梁呢，就是高气啊，就是它也是一种象征着一种时间当中也经常说是它是象征这个事业啊，等等，就不是这个塌鼻子啊，不是那个什么等等的。然后第六十个呢，就是叫做是这个鼻最清洁呢，因为他就是让这个众生的这个相续呢得以这个清洁，就是宣说这个正法。以这个原因的话呢，那么就是这个就是我们这个不像这个世间人一样，就是经常什么牛鼻涕啊等等，就是咱们的有些讲义里面就是讲这个无有这个鼻涕当，就是非常这个清净无垢啊，就是无有鼻涕当清净无垢。那么这是就是第六类啊，就是已经讲了。然后下面就是第七类的话呢，实际上这样的咸阳班当子马德八名的曼扎瓦当孟子人当简巴当斯那么当不能年巴当七个人接当年年当年巴人不是帮瓦当啊，就是这是第七类啊，就是那么严光就是这是第一个，然后严解密就是这是第二个妙相，犹如炼化般就是第三个，眉秀畅细软就是这是应该第四个和第五个吧，润泽第六个，毛气正就是这是第七个，舒畅啊就是舒畅呢就是八个，舒畅慢是吧？舒畅慢还是舒畅二气是第九个吧？二根不衰退呢就是第十个，它是这个在松子当中这样，你们就可以标一下，就下面就知道了。那么下面我们就是第六十一个呢，就是双目秀光，也就是说他宣说这个正法，就尤其是大乘佛法，就是宣说这个大乘佛法，干照呢就是双目就是秀畅，犹如炼化的花瓣，炼化的花瓣的话呢就是层次分明。非常这个庄严，就是所以佛陀的这种双目的话呢，就看起来也是让人就是甚起幻境。我们现在有些人的眼睛呢，就是也是很好看，就是大家谁看了以后就觉得是就是非常的这种就象征一种这个智慧啊，象征一种这个明亮啊，就是也有这样的，就是这是说明以前呢就是宣说这个大乘佛法，我们在座的也是尽量。就是发愿，就是将来，就是为了就是拥有一双就是非常好看的眼睛呢，就经常就是不间断的宣说佛法，就是宣说大乘佛法，听闻大乘佛法。我们今生当中遇到先众密宗的大乘佛法，确实也是不容易的啊。就门分仁波切和花智仁波切、全智无光尊者都有一些发愿文，法王如意宝的一些这个著作当中也有这个。所以我们今生当中遇到大乘佛法是确实是非常的这个有意义。那
哪怕是一天呢，就是四位，就是大乘的佛法，那就非常非常的这个人生是有意义的啊，因此呢。 这也是一种这个啊，就是因缘啊，就这个因缘呢，我们都知道是这个佛陀的这个外在的这个身体上面的所有的这些庄严呢，都有一些善的这个因。那么我们凡夫人呢，就是不具备的，在生活当中的缺的这些呢，都是一种这个因缘的这个缺少，甚至呢，我们造恶业的一种反作用力，就是这一点呢，应该这个相信。 我们现在学了这个佛陀的这种相好庄严之后呢，也知道是自己就是不足的地方。那么将来我们怎么样做呢？一方面自己也是生生世世当中还是具有这个相好圆满的啊。就虽然我们佛陀那样的具足这种相有一点的困难，但是也有象征性的。我们凡夫人当中也是经常就是很生羡慕的，有些啊就什么这个修行也好。昨天呢，我们在那个什么这个。 发心就是什么，在那个中秋节的时候呢，我这边就是有个别的一些就是已经这个发心5年以上的人，然后主持人呢就是说是我们这个对他们有强烈的嫉妒心和羡慕心呢，就是大家鼓掌，就是所以我们有这个是这个每个人的这种就特点不同啊，就是特点不同。什么特点不同呢？有些人这个发愿的话呢，他就成功啊，就是他就发愿5年以上啊。 10年以上的话呢，他能这个成功，就是为什么呢？就是他有他的一种这个善愿啊。有些人呢，刚开始的时候他想会发愿，但是呢，到真正就是做到这个路的时候呢，就做不通啊，就是就没办法，就是他知道是这样做下去，他当初的这种初心跟这个后来的行为呢，就是有点违背，但是呢，最后只有选择这个抛弃啊，就这是我们包括这个刚开始在我面前发愿的这些呢，也是有很多很多的，就是我也是就为了。 有些标示一下，就看我们的很多的这个端章的这个发愿呢，也是看这个什么样的。同样的道理，我们可能这样的这个时间的长短的话呢，也许可能，他对平时的善恶的趋势方面呢，也是有同样的一些自己的这种控制力啊。就比如说，我不做这个恶业的话呢，他可能有能力，就是能控制，就是他刚开始的发心呢，到最后在这人生当中呢，确实能做到啊。有些人的话呢，刚开始。 虽然这样发愿，但是到最后呢，还是做不下去了。就这也是一种这个因缘，所以我们学习大乘佛法，越学越感觉上，哇，就是这个世界上还是一个这个因果虚幻的一个世界，就是不管怎么样，就是作恶的人，就是做坏事的人呢，还是始终都是在这个他的这个圈子里面，就是没办法逃过的，就是这样的。 所以在这里讲的大乘佛法者，我们还是尽量的有机会的时候就是去学习和思维。那么第63个呢，就是叫做是这个眼睫目眼啊，就也就是说他以前呢就是引导这个无量的这个众生啊，所以呢就是感到他的这个眼睛的睫毛呢就是如聋如密，就是非常这个庄严呢，就是很好看的，就是然后第63个呢就是与这个眼乳呢就是拈花啊，因为一切呢就是他这里就是。 是爱有女而感到的，就是这样也可以说。实际上呢，他这个意思呢，就是让这个一些年轻的这个甜女也好，这个人间的女人也好，还有这个非人的女人的话呢，他们就是很难以这个欢喜的。如果他们能欢喜的话呢，那么说明就是你做到的这个事情呢，就是非常圆满。所以在其他不同的这个一些注释当中的话呢，你只要这些有女能满意和能欢喜的话呢，那这是。 是一个很大的这个供佛，就是所以呢，让很多众生呢，就是能做到最满意的这个事情呢，就是因为他们是特别计较的。有些年轻的这个女的话，不管是甜女也好，龙女也好，这个人女也好，就是他们是就是一会儿就高兴，一会儿痛苦，一会儿就伤心呢。所以说，如果能这个持有女的话呢，就是能这个满足，就是千千万万的众生的，能做到就是满足千千万万的众生的事啊，就是所以一次而感到呢，就是佛陀。 的这个双目啊，就是它是这个黑白的话，那非常的这个分明呢、啊，就是犹如莲花一样的，就是莲花的这个花瓣上面的这些，这个花纹也好，颜色也好，都是非常的这个清楚啊，就是不染不杂，就是这样的。 那么就是第64个呢，就是眉毛这个修长啊，
他这里这个恶波就恶部分三分斩，就是是一个。然后第二个呢，就是是就是这个恶土的话呢，就是那个开光啊，就是这个是第二个。然后定咒怨，就是头顶呢，就是是咒怨丰满，就是这是第三个。然后法感亲如凤，就是这是第四个。除密，也就是五个。乱，就是是六个。不乱。是第七个，就指的是突发，然后就是不色，就是是第八个，触妙相是九个，能夺众生意是第四个，啊不对，是吧？能夺众生意，得闻相吉祥是不是这个是四个？我们下面看看啊，下面就是第七十一个呢，就是这个恶光圆敏。因为他信呢，就是没有被随这个世间的一些邪见就是所动摇过，因此呢，就是他的这个恶见和还有这个发起啊，就是这个突发和恶徒之间呢，就是非常这个分明，就像是划线一样，就是特别清楚的啊，就是特别清楚的。然后第七十二个呢，就是是恶况拼掌，也就是说是他营地的时候呢，制服了很多世间当中的一些邪魔歪道的这个邪术啊，以干扰的话呢，就是。恶兔这个光品，就是可以说是恶兔就比较就是这个整个前面就怎么讲，就是那个叫我们世间当中叫什么将军恶兔狼什么狼跑嘛，是吧？怎么说的，有就是恶兔比较这光比较大的话，那就是很有智慧，就是也有这个象征，就是可能跟佛陀的这种这个恶况呢，就是他那个也有这个意思。然后第七十三个呢，就是突心丰满，也因为他以前呢发的这个愿呢，就是都得以这个圆满，就是整个这个突心呢，就是非常这个庄严，就像是宝山一样的，就是就整个这个突破的这个形状呢，就是非常饱满，就是很圆满，然后第七十四个呢，就是是这个突发啊，就是突发呢，就是干净色，就是因为它遮住了就是贪爱的这个对境啊，就是贪欲啊，以干扰的话呢，就是它突发是就像蜂王一样的，蜂王是一种怎么说，黑黝黝的，就是那种漆黑色的，就特别好看的，就是蜂王的这个颜色一样的。然后第七十五个呢，就是书法出密啊，也就是说突发。就是他以前是断除这个二障这个睡眠，二障烦恼的这个原因呢，干扰这个突发呢，非常这个游龙游密，不是这个稀稀拉拉的，就是那种。然后这个发呢，就是能软，就是第七十六个是，因为他的这个智慧呢，就是观察，就是一切的这种诸法的这个法相的原因呢，就是突发都是使这个非常柔软啊。就现在有些电影、什么电视里面的打广告的时候的是，看起来的是真是有种这个啊，就是突发的好像是变成一种这个世间当中最美好的一种装饰一样的，就这样，特别这个柔软，不是很干枯啊，或者是很那个。就其他的，那么就是第七十七个呢，就是发不乱，就是因为他的心呢，就是从来没有被这个烦恼就扰乱啊，就是这个原因呢，那突发呢就是跳离不乱啊，就是也不打击也不乱，就是突发。我们这个时间当中的有些人的话呢，就是突发越长很难受，就是一弄半天呢，就是开始刷刷刷，越受越就乱了，就是最后很多人就是因为这个突发就是特别乱，就是所以后来就生起厌烦心，就是马上就是剃突发就出家了，就是，就因为他每天就很乱很累，就是尤其是懒惰的人，就是这个突发也是对他们来讲就是非常大的一种压力，就是最后呢。就实在是不愿意受了，就是最后就是把这个头发呢，已经就是就全部剃完了，就是扔在这个雅鲁藏布江里面。那么下面是第七十八个，就是第七十八个是这个书法，就是书法润气，也就是说，因为它原理呢，就是粗欲啊，就干的这个突发呢，就是不枯燥啊，就是不带有一种这个滋润性的吧，就是一种润滋性的啊，就不干燥，就相当于是一种，磨了。现在都是好像也有很多的这种这个。突发的也有是吧，就是就有各种各样的，有看起来的是
我们现在藏地的很多这个年轻人，有些小伙子的话呢，好像是突发是刚从这个什么酥油汤里面就是捞出来的一样的，太亮了，有点不自信，就是很多人刚开始这个汉地也是，就是刚开始这些产品就是出来的时候，现在好像汉地稍微在这方面不是很重视，就是但藏地的话呢，就有些突发的是像这个特别就是尖锐的铁丝一样的，就是那种什么就是像那个攻击那样的突发，就那种下面就是说这个书法就是相符啊，就是因为它就是按这个菩提什么分法，也就是说37道品就是的这种佛法，就传递给众生的原因呢，干扰的这个突发呢，就是经常发出一些这个妙想，让众生的心里呢带来快乐。就对，刚才这个是好像一个吧，这个是。除妙相，能夺众生意啊，就这个是一个相，第九个相啊，能夺众生意思就是能让众生的心呢就快乐，就是因为突发就是出一些妙相的时候，不管是突发出妙相也好，身体出妙相也好，就是然后呢让这个能夺去就是很多众生的这个心脏，就是吸引住他的心，就是知道吧？就是你看这里宋词里面讲能夺众生意，就是知道吧？所以呢，就是有些年轻人就是很想就是夺别人的心脏的时候呢，你自己的身上多就是弄一些这个妙相啊，就是有各种各样的什么法国啊，就意大利啊，就是各种那种这个香水，就是到处都就是就出门的时候的是到处都香喷喷的，然后就出去，然后路上的人的时候看到哇好香啊，就然后下面就是第80个啊，就是这个殊足圆满，就是吉祥啊，吉祥圆寂，也就是说，因为一切十分呢，就是圆满这个庄严而干的。因为佛陀的一切的这种十分当中呢，他的行为也好，他的语言也好，他的所有的一切都是非常庄严、如法、美妙，让众生呢就是带来无比的快乐。以这个原因的话呢，他寄生当中的这个身体当中也有很多的吉祥文啊，比如说这个什么这个狮子庄严呐，还有什么这个八吉祥啊，这个千户轮呐，等等等，就是吉祥的这些花纹呢，就是也是这个掩饰着自己的身体。我们前辈的一些历史当中，也是有些高僧大德的身体呢，也有就是各种一些这个瑞相啊、花纹啊等等等。那么这一上呢，就是所有的这些80种这个岁号呢，就是也是程序为这个佛陀的就是80种岁号。我们一般凡夫人都没有，庄严王也是除了一个相似的相以外，就是没有的，所以我们呢也是这个发愿，就是将来，也获得了诸世的这种这个妙相，还没有完全就是圆满之前的话呢，当我们在这个生生世世当中的话呢，每个人呢就是依靠这些佛法的这个威力和自己的善根力呢，就是发愿，就是生生世世当中这个相貌庄严呐，就是事业这个就是兴盛啊，还有呢就是修行就是顺利。我觉得是我们发愿还是很重要的。我们基层当中有些人的这个顺愿特别多，有些人的违愿特别多。为什么？就其实我们的前世的这种因缘有一定的关系。所以我们精神当中呢，就是经常发善愿啊，念普贤行愿品也好，每天就是求法、听法、会向的时候，大家都是要讲，让这个很多众生呢，你过得了。我也在这个来至菩提国之间呢，就是一切的这种善愿具足，一切的恶缘呢，就是不要这个借助等等。如此来发愿的时候呢，那么我们的这个愿力是不可思议的，佛陀的加持也是不可思议的，发心的清净力也是不可思议的。所以这些不可思议的因缘具足的时候呢，不可思议的这种果位呢，也可以这个现前的。好，今天讲到这里。Jibun Tsunin Drava Drava Sya Mohan Bandarangara Badma Atsadar Dung Mohan Bandarangara Badma Atsadar Mohan Bandarangara b
Om Rabbazanadi, Om Rabbazanadi, Om Rabbazanadi, Om Rabbazanadi.